看完视频记得点一下关注，并在视频下方留言即可收取6.6元现金红包。各位观众晚上好，我是小木通。今天小木通给大家带来的是一期百里守约的这个视频啊。这一期视频呢，也是有一个小粉丝的投稿啊，小木通也是赶工熬夜的做出这部视频啊，实在是现在都有点困了。不过没关系啊，咱们也是去打了一局排位，去试试这个皮肤的一个手感如何，来就是再来给大家提个意见，看这个皮肤该不该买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是在下路对线，结果发现我们的典韦去了对方的野区，我知道当时不应该去的啊，因为他们的猴子肯定会包夹过来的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发现对面的苏烈他是想干嘛？你是想跟我对 A 吗？啊，不好意思啊，百里守约这个射手可是不同于其他射手，我们一个贴脸的二技能，然后通过平 A 不断的平 A 直接把它给带走啊。这个音效和这个普攻的一些效果真的是特别棒，还有这个皮肤的一个这个模型啊，小木通个人也是比较喜欢的。总体来说呢，小木通个人觉得这款皮肤还是性价比特别不错的，如果有喜欢的同学也可以去入手一下。当然小木通这边因为不是经常玩这个英雄，所以也没有买。哎，这边我们又是通过一个二技能收掉了一个苏烈的人头啊。这个时候我们因为下路有一点优势，所以我们过来中路去帮队友抓一下，发现我们的百里玄策在跟对面两个人在打起来了哈。我们先通过一个二技能支援。我这边犹豫不决，我是在想的，如果我打嬴政的话，上面那个人是不是会跑？然后我还是决定把对面的百里给杀掉。不过在一般的实战中，还是大家就不要像我这样犹豫了。这个时候我们来到下路的时候，发现这个苏烈要打我，不好意思，我有一个三技能，我三技能把他给减速之后，还成功点了他几枪，结果发现对面的凯过来找我了，我也是立马取消啊，跟他一个反向走位，直接来到中路，哈哈，这个家伙也是没有发现我，因为我有一个隐身的状态，而且贴墙走的话会有一个加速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也来到了中路，先是配合王昭君啊，我们先是用二技能消耗他一波，然后王昭君居然冻住了，那不好意思，那你肯定不能活下去了。这个时候我们也是来到了拿到了4个人头啊，不过我们目前也不是就是也打的不是特别理想吧，因为对面那个猴子已经到了15级了，好像也真的是特别强啊，对面那个猴子一直在 carry。这个时候我们的伤害也是慢慢起来了，我们从小地图看见一个猴子过来啊，这个时候应该是13级，他在我12级的时候才到了15级，对面猴子等级一直都是高出我们2到3级，真的是刷野和杀人有点看来可能不属于这个分段的。小木通也是被他杀了一次啊，也是特别留意他，因为百里守约这个英雄毕竟只有一个大招的位移，所以还是要小心猴子的。我们先是一个就把苏烈给带走了，结果发现我们家的百里玄策伤害还是挺高啊，最后也是成功拿下比赛。